各位棋友，大家好！这盘棋是2023年10月6号易成平台的一盘网棋，谢科之黑，施敏俊之白。这盘棋，谢科以行云流水一般的攻击，击溃对手，屠龙获胜，招法自然流畅，值得我们学习和体会。好，现在我们从头欣赏这盘棋。谢科之黑，施敏俊之白。黑棋尖顶对这颗白子进行攻击，白棋是尖顶，这是定式的一行啊。这时候呢，白棋也可以长，也可以跳，也可以搬，也有点，总之有各种的下法。实战是走了尖顶，黑棋长，白棋再飞点。黑棋顶破坏白棋的形状，如果爬的话，黑棋可以继续爬，或者是搬了之后打吃，这个白棋形状都不错。这个地方是白棋棋形的要点，黑棋顶破坏，白棋贴一个防断，黑棋扳住，这是棋形的要点。扳完这边有挖，白棋扳住。黑棋挖啊，这个时候呢，黑棋不能搬，搬白棋这么一断，黑棋外围断点太多啊，这个黑棋不利。黑棋挖啊，把这个子割下来，白棋跳，把上边安定下来，黑棋打吃也非常的厚。接下来逼过来攻击白棋，白棋断进行反击啊，这也是陟孤的要领。给黑棋制造出一些缺陷，制造出一些味道，来治理自己的孤棋。黑棋跳，将来准备封锁白棋进行攻击。白棋是小尖往中央出头，黑棋长，补这一带的断点。白棋拆边正招，这个时候黑棋长了之后，这一带黑棋头很高很硬。如果被黑棋在边上再走一手的话，那边上会形成非常庞大的模样。白棋及时拆边，限制黑棋这一带后卫的发挥。黑棋小尖守住自己的实地，瞄着将来封锁上边的白棋。白棋这手压是问题手，这时候呢，上边的白棋面临着被封锁，及时出头，这是非常有必要的，或者是靠这样出头也可以，甚至于直接飞，那黑棋也冲不断白棋，你冲的话他挡，这儿反过来要杀黑。总之应该是上边的白棋出头是当务之急，白棋走了中央这手压，黑棋马上贴住，这样就封锁了白棋往中央的出路。白棋是长了啊，这个时候呢，你搬的话它就断，这里边不活。如果是长，黑棋或者跳出，或者是搬，或者这样走，或者是打吃，再靠出。这块白棋还有一些不安定的因素，这三子也要处理，这两子也要处理，这样作战起来呢是黑棋主动。白棋是长中央，那么黑棋就得到攻击上边白棋的机会。小尖，白棋挡住，黑棋是粘住，把自己中央补厚，继续威胁白棋的眼位。白棋搬，黑棋扳住，接下来是虎做活。这一代 AI 推荐的更高效的下法是先搬一个，如果黑棋打吃的话，白棋打吃，这样白棋可以挤出来，已经不能挡了，挡这边有断，大概搬的话黑棋会团在这里，然后白棋再补活啊。这手棋呢
对于上边的做活已经起到了作用。白棋是虎在这里，这个活的效率不那么高。黑棋贴一手，白棋长，黑棋再贴，白棋再长。黑棋是中央大跳，加强中央，瞄着继续攻击白棋。不过这个地方呢 ，AI 的推荐是退一手，这样黑棋非常的厚。从这一手棋呢，我们可以体会到 AI 对后卫的推崇。中央跳的话，总是这一带是有些保卫的，有这种扳，有这种挤啊，有各种的味道。黑棋是不如一手棋呢，把自己这个棋走干净。现在是中央跳，白棋点一个，想便宜一下，黑棋挡，白棋团做活了。这一带呢，做活之前应该再追求一下更高的效率，比如说点一个，黑棋团，白棋可以在外围再便宜一下。这个要求度过，黑棋大概是走度，然后白棋做活。这样白棋活了之后，等于是在左上多了3个子，这有些味道啊，有活棋的味道。你去补，将来还有这样的棋。就是说补棋之前能先便宜一下啊，这是我们应该体会的行棋的次序。白棋是直接补啊，这个效率就稍低一点啊，等于是错过了这种点的先手。然后黑棋是飞，这手棋呢，对于人类棋手来讲当然是很容易理解，飞了之后呢，就分断了中央和右边的联络，可以攻击白棋。但是 AI 呢认为这一带呢，黑棋效率更高的是先贴一手，让白棋长的时候呢，黑棋不是飞啊，黑棋可以尖冲。那这手棋对白棋这颗子的压力就更大，先手味道就更浓。白棋这样走，那黑棋走到这手棋之后呢，中央再来攻白，白棋将非常之苦。我们体会一下 AI 的这种行棋的节奏啊，不是简单的去飞，而是贴一手之后呢，有这种尖冲，既威胁这颗子又威胁中央。实战是飞在这里，白棋是拆2啊，这手拆2呢也不好啊，这个时候呢，中央有点薄，有点弱，白棋当务之急是把中央走畅，中央这手跳就非常的重要。因为黑棋在这里对白棋这个子呢，并没有特别严厉的手段啊，你靠下来它可以扳。将来白棋补了之后，这边还有冲断，黑棋也有一些缺陷。这个结果呢，双方还是很接近的。现在是白棋拆2，这手棋看起来非常的顽强啊，置中央于不顾，先捞后洗，先把右边捞到手，拆2。但是呢，这个拆2并不能确保自身的活棋啊。当黑棋中央走后之后，黑棋是存在这种打入继续攻逼白棋的，等于是这一带白棋欠了一手棋，所以这手拆2就不好了。黑棋中央跳，先抢攻中央的白棋，白棋飞一个，当然也可以跳，跳的话黑棋顺势跳出，继续围攻中央。你中央跑，他这边可以跳下，正好攻击白棋。你中央不跑，你连下边，那将来呢，他可以比如说跳了之后，继续瞄着对中央的攻击，这也非常的严厉。现在白棋小飞啊，也是可以下的。黑棋小尖，那这手尖呢，就瞄着这边的跨断。白棋是拆1，
防止黑棋的打入啊。毕竟呢，如果走中央的话，那么将来黑棋打入这个拆二呢，还要受到威胁，还要受到攻击。白棋是走得很顽强啊，走了这手仍然是一种先捞后洗的思路啊，拆一连回家，先把自己右边这个实地捞到手，而且呢，拆二呢也不至于受到搜刮。那当然，中央的白棋呢就显得比较弱了。黑棋这时候呢，并不是马上对中央动手，是靠在这里，这是值得我们学习的一招啊。因为靠在这里呢，他瞄着对中央的攻击，而且也瞄着扩张左边的模样。白棋搬，黑棋退，白棋立下，这都是正招。黑棋拐了之后呢，我们看左边到中央这个模样已经膨胀起来，白棋是必须打入，打入。黑棋逼过来，那白棋呢，这手这颗子比较孤单，还得连回家。黑棋打非常的厚，对中央的白棋仍然是虎视眈眈。白棋粘住，黑棋飞在这里，护断，同时瞄着对中央白棋的攻击。白棋跳，及时的把中央加强。黑棋刺，跳刺啊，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要体会一下这个形棋的原则，就是说黑棋现在实际上它是准备对中央的白棋发起总攻的，在这种发起总攻之前，先把自己呢走后。跳了之后就防止白棋的这种冲，这样就确保自身的联络，然后靠来攻击中央的白棋。那么这手靠呢固然是可以下，不过这个地方呢 AI 推荐的是憨直的一刺，简单粗暴，实际上白棋都不太好办。白棋粘黑棋就简单冲断就行，这几个子呢已经是不太好办了。那你要补这边这一冲断，把这个子割下来，黑棋也是有收获的。实战黑棋靠啊也可以，同样的中央的白棋呢面临困境。白棋搬，这手棋从后来的进程来看，这手棋变成了损招啊，因为被黑棋断了之后呢，这手棋最终也没有发挥什么作用，等于是白送进去了。所以这一代白棋既然是没有棋，就不如保留这一代的手段，单虎就可以。黑棋像实战这么顶，白棋可以长，黑棋打吃，白棋夹。那如果提的话，这么一打吃，基本上白棋的制沽就成功了。因为一方面你黑棋要护中央，白棋实际上飞过来的时候呢，左下的黑棋还有一些不安定因素。实战这么一搬，黑棋断，白棋还得走这手虎，黑棋顶，白棋断在这里不好啊，这个时候呢贴在这里还可以尽可能的减小损失。如果黑棋打，白棋就夹，那这样的话中央的白棋不至于受到特别严厉的攻击。现在是断在这里，断在这里的问题就是步调变慢了，黑棋得到了这手先手打，然后可以长在这个地方。白棋虽然提一个子了，但是这个仍然不是眼位，黑棋打或者是在这边挤，那白棋这都是一只假眼。关键是黑棋走了这手长，已经封锁了白棋往下边的出路，中央的白棋马上就要面临着生死问题，已经非常危险了。现在白棋靠，黑棋搬长，这个时候黑棋再长在这里是先手，这边有断点，白棋这个形状就非常的难过了。显然是不能这么走，这么走被这么一震，白棋几乎就找不到活路了。现在白棋点一个，黑棋贴住，白棋冲，黑棋搬，看起来白棋这么一长，把这个子吃住，这个眼位是够了，可以做活了。
黑棋冲一个，白棋挡，黑棋贴住。但是呢，白棋无非是一个两眼活棋，而黑棋的外围借攻击白棋呢，已经走得非常的厚啊，外围呢全都是黑棋的子儿，黑棋是黑压压一片。白棋这手断，事实上呢也过分了啊，这个时候呢，不如小尖一个，黑棋虎补这个断，白棋可以走到这手扳，这样有了这手扳的交换，实际上中央的白棋已经是先手活棋了，可以在左上走出一些棋来进行腾挪。中央你要攻的话，白棋恰好可以做活，这个眼破不掉。如果走成这样的话，大概是黑棋要领先个6、7目啊，但是呢，白棋也没有到绝望的时候。现在白棋断在这里，黑棋打，白棋长，黑棋长，黑棋长在这里的时候，白棋呢仍然需要后手补活。那么白棋仍然后手补活的时候呢，等于是这两子送进去了啊，这两子就完全变成损招了。白棋补活了，黑棋团是先手，这么一顶，这两子等于是送菜啊。这时候白棋也不敢跟着硬了啊，如果这么硬的话，这么一封，这里边就全变成黑空。看起来这盘棋呢，白棋走得很顽强啊，屡次置中央于不顾，在右边抢空啊，在左边抢空，在上边也是屡次脱先。但是呢，结果是黑棋借攻击中央的白棋呢，自然而然把这一带围成空，这一带也走后，白棋反而是得不偿失。所以呢，从这儿我们可以看到，过于单纯抢空的那种所谓的先捞后洗呢，并不能捞到什么便宜。现在白棋靠是想趁黑棋合围之前呢，看能不能在左上走出些棋来。黑棋就简单扳住，白棋是扭断。那这地方如果你立下，这边一立活不成，扳打吃啊，这也活不成。扭断这个局面更复杂一点，黑棋打贴住，仍然是不给白棋活路的下法。白棋打吃，黑棋长，长在这里白棋也活不了。虽然可以提一颗子儿，但是黑棋扳是先手，二路这么一跳，这是攻击的要点。当白棋冲的时候，黑棋退，这个退就是不给白棋在这边团的先手。这个局部是白棋活不成啊，你比如说你贴它就退，这样走打吃路，仍然是做不出两只眼。白棋长啊，瞄着中央的一些味道，黑棋就紧紧贴住，这两个字呢走不出棋来，跳冲啊，把这两字吃住。白棋飞啊，极尽腾挪之能事，在这一带多出一个子来，看看有没有帮助中央活棋的办法。黑棋贴住，简明啊，把这一带的味道消除。联络扳贴住，这个贴是先手啊。接下来黑棋是必须切断白棋的归路。看起来白棋这么一冲，把这个子儿给留下了，但是黑棋这么一团的时候呢，白棋已经是没有了活路。你这个挡不行，挡它就简单破这个眼就行了。这个做不出眼来。
当然也是不行的啊。这样也不行，这个破眼可以破眼，粘住。那这一带呢，谢科的计算还是很准的，可以说是手起刀落啊，将这块白棋呢是斩落马下。石敏俊呢也是无奈呢就输了。那这盘棋呢，谢科的攻击可以说是流畅自然，如同行云流水一般，没有一点呢勉强的味道。白棋呢虽然是走得很顽强，看似呢非常强硬的多处脱先抢控，但是攻的结果呢，是被黑棋自然而然的，要么就成大空，要么白棋是强行进来，被整体杀掉。这盘棋可以说是谢科的完美发挥的一局。好，今天这盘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